大家好，今天梅子给大家介绍的是女子丈夫死后，她找了2个男人，一个只见面不让开口，另一个只打电话不见面的短片，还以为要死了之生男。男主近日不幸失业，找工作也频频被拒，没有什么优点的他跟刚毕业的大学生比起来没有一点的优势。这天正在便利店看杂志的男主不小心撞到了一个少妇，他赶紧道歉，没想到少妇在听到他的声音后哭了起来，引得路人都看了过来。便利店里人多眼杂，于是2人来到咖啡店。少妇说出了真相，她的名字叫阿峰，深爱的丈夫离她而去，而男主的声音居然跟丈夫一模一样，所以她才会哭了起来。阿峰请求男主每天给她打电话，扮演丈夫的角色，还会适当的给她一些报酬。男主一见面前的女人哭得楚楚可怜，便立刻答应。之后他们就交换了电话号码。第2天一大早，阿峰就打来了电话。有了陪伴的男主十分高兴，但正是因为太过高兴，在面试的时候想到美女的男主不禁笑出了声，于是被面试官以态度不端正无情的拒绝。面试回家后，阿峰寄来了邮件，里面是她丈夫的一些资料，少妇想让男主好好通读，扮演得更像一些。而丈夫的资料显示，他不仅长相帅气，还是名牌学校毕业，更可气的是年收入1600万。对比自己的无能，男主非常的心塞，里面的一张禁止见面的纸条也让他有点心凉。在之后的日子里，2人之间的通话越来越频繁，男主陷入了这个角色扮演的游戏不可自拔，已经忘了自己是替身，真的把阿峰当成妻子。每到这时，他总会用那张禁止见面的纸条来劝自己，由于失业的时间太长，找不到工作。在一次打电话时，男主不小心咳嗽了一声，结果少妇立马寄来了感冒药，让他保护好嗓子。这下男主气不打一处来，他决定当面向阿峰表白，却遭到无情的拒绝。少妇一脸嫌弃地丢下了他，之后更是拉黑了男主的电话。再加上面试被拒，男主下定决心要上位。他去了少妇经常慢跑的地方蹲点，结果却看到他和另一个男人一起跑步，姿势亲密。男主气不打一处来，他悄悄地跟去了少妇的屋子，准备质问他。结果却发现那个男人竟是阿峰的亡夫，还以为见了鬼。没等少妇解释，坐在沙发上的男子站了起来，一把揪住他的衣领，生气地说，正是因为他的出现，所以少妇都不让他开口了。原来少妇找了2个替身，一个只见面不让开口，一个只打电话不见面。2个男人开始掐架，最后将决定权交给了少妇，问他要脸还是要生命。而结果就是少妇选择了3人行，2个替身每天形影不离。这个故事充分说明了小孩子才做选择，大人全都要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介绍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